附体啊，就是附体了呗，就是有一些是因为有缘呢，还是因为你这个心性的状态？一般肯定是有缘，另外呢，这种缘分是不是说你跟他有什么？我们一说缘就是情缘了，哎，不是亲情友情，就是爱情了，就是这个称为缘。其实有些缘是。有时候像吸引，或者是比如说你的振动频率啊，跟他的振动频率啊，看以某种角度说啊，能够也算是缘。嗯，身体的这个身体有时候身体虚弱啊什么，身体虚弱是个因，被附体是个果。有时候比如说有些人出去，有些被附上了，有些人就不会，也不能说那附体一定跟他有缘，但是他的身体就是。虚弱就适合他附在身上。阳气足的不一样，因为平时我们说的附体都是一些精灵啊、三精野怪啊，或者是一些其他道就低等的这些道众生说附体，高等的就不可能，比你高的很少附体，很少借助你的身体来去做事，因为比你层次太高嘛，他看不上你，很少附体。他附上是因为在他看来，比如说人体可能就像我们看见的山河大地一样，他觉得那个地方正好是也有可能，有的就认为是可能我住在一个树洞里，他可能认为你的身体像个树洞或者像个沙滩，但有的就不是，有的就认为就是看等级了，看你附体的东西。那我们以前好像知道那种附体是他要借助你，他要表达什么样的？有这种很通灵的，比如猴精啊、蛇精啊，比如什么什么书精啊，就这种精怪，这种附体就容易借助你做事。但还有小虫子啊，什么那些附在你身上，比如有的同样是蛇，有的可能层次很高，有的就不行。看修炼的等级了。就是、等级不够的。对，他可能看你就是看个宇宙，看个森林啊，他理解不了你的。也不会说对你的心性有什么影响。对身体有影响，因为他从业，对越低等的对你的身体影响越大，但是对你心态影响越少，但是越高等的对你的心性影响越大。它甚至影响你神经系统，压制你的意识，这个人就说话跌跌倒倒的，它甚至能影响到你意识性的。以后我们该如何对待？如果说发生了这种事情，怎么该对待这个事情？如果是高等的话，你持一些咒语是起作用的，比如说有一些定力念诵直观水，念诵佛的名号啊，护法神的名号啊，还有持。六字大明咒、楞严咒啊，这些咒语是可以的，大悲咒也行。越低等的持咒效果越不行，就是他听不懂，他不理你，而且他也不知道你在做什么。这就像你越高等的，有时候说他能听懂，他就就觉得你有道理就走掉了。有些小猫友你听不懂跟你说。那种就是靠改善体质来。没办法，有时候就看他附体时间如果很长，他一般玩够了就不会，有些东西在你身上时间久了自己就走掉了。有时候，但如果附在身上实在不走，那你自己搞不定就请别人搞了，找功夫高的做了。是否作为我们学和修行，如何才能避免这种事情发生？就是怎么？功力还不够，但是好像最好的，如果是完全想避免的话，是就是出家持戒，持250条戒律，就持十戒，就像释迦牟尼佛的弟子一样受戒，就很容易避免这些种种这些因缘的成熟。如果戒律不清净的话，如果在红尘里边再想避免，就是你功夫很高，你自己迅速的练定力练功夫。如果除此之外很难避免，尤其修行人更容易有吸引这些东西。因为你的身体修行到光明境的时候，就是你的气脉会转嘛，
你就练，不是你这个气能量足嘛，转气转化成能量，能量到光明的时候，很多众生喜欢你这个身体，他觉得你是个光明体，觉得住在你这儿挺舒服的，嗯，又温暖，还有加持，好，又加持，他觉得还跟着你，哎，还能闻听一些梵音，他喜欢嘛，有些东西，嗯。那是我们是不是该怀一个不是的心？看你的承受力了，如果你承受不起，还是让他离开吧，嗯。如果你知道说他就在你身上，而且你完全能承受带着他走，那就带着呗，是吧？但是你聊聊风，你知道你带着，说哎，我就带着，我就随便跟着个，就跟着呗。那听一体学经，一体听佛法，你问他干什么嘛？那当然这就是功夫了。你要搞不定的话，最好还是让他离开。念咒哈，嗯，就他们做成那种，带到身上，他会有，那能避免这些吗？楞严咒是很厉害，但是最好你能懂楞严经。楞严咒呢，其实在你要懂整本楞严经的话，你才能懂楞严咒在说什么。楞严咒是破一切幻想的，就是它属于整本楞严经的咒心，它属于它的作用就有点像这个楞严咒在楞严经里面相当于心经对600卷的般若经，它是心水，就是楞严经的心水心啊。就是他，你看他楞严咒一开始就是哎，顶礼恭敬各天啊，龙天护法啊，诸佛菩萨，还顶礼完破坏一切，摧毁一切，因为他是从这儿出来的，他是正量到达这个最高顶的时候，这个佛的最高成就的时候，因为佛无界顶相嘛，无界顶相是什么？是众生看不见他的顶，就是我们没有能力看到佛的顶，看不到顶，就是你仰视也看不见，你俯视也看不见。你就不知道人家那顶上是什么境界，不可知。那在这个顶上，他化身佛说出来的境界，他这个顶上的正量能摧毁宇宙的一切相，就是他是法身境界，就是说他已在真空里面，阴流真空缘起的阴流，就是说这个境界能摧毁一切幻象，他不只是摧毁一些邪的恶的，他甚至摧毁。登地菩萨的阿罗汉的所有有正量的师父们的说出来的咒语都被楞严咒摧毁，但是你要想知道这个威力，你必须懂得明心见性啊，懂得真空境界，懂得法身佛的见底，就是你如果把整本楞严经学完了，你懂，你很懂楞严经，你就懂了楞严咒，那个威力就出来了，嗯。但是你戴上，你说我不懂，我直接把它佩戴在身上起作用不？也起吧，就是对天魔起作用。对天魔越大，越层次越高的，效果越明显；层次越低的，效果没那么明显。像奥修那个体系，他们好像教那个，说你观想嘛，观想你有一轮光把你护起来，照，就好像这样呢。看你观想力了，用什么的用分别心来观想的话，很有限。嗯，因为我没证的，现在还没证的，我的力量不够，很散乱，头脑很散乱，力量不够，你连专注力都达不到。嗯，你没办法用空气真空气，用就是我们现在其实也是在气用空气，包括我说话也是在用真空的力量在说话。也在启用嘛，说话看，包括见闻觉知到的一切都是空性，但是仅此而已，很有局限性的。但是这种很有局限性的见闻觉知，恰恰束缚了我们，可以形成一个让我们跟启用束缚我们启用真空的完全全然的启用了，它成了一个自我的局限性。这个自我把我们分成了六个部分：见闻觉知、眼耳鼻舌身意嘛。分成六个部分就开始漏失散了，就完全不能一心。佛是六根互用合为一，然后启用真空力。我们是把心分成六个部分，然后呢分散了，没有力量了。所以要把六根根成脱了，六根圆通以后合为一，六根互用嘛，合为一，然后启用就厉害了。所以没力量就是我们不会用心，就是现在还不会用。现在就是用心，起贪嗔痴慢疑欺负自己，
生气吧，把自己气生坏了，气坏了，就是一起心动念就自刎自杀，这种，嗯，就像你深根的这些觉受啊，这些病啊，就是这种大的病，或者是觉得很难的，很难，就说说重的一些，就是这种，你必须破了受，觉受深根啊，六根的深根，深根脱落嘛。除耳根啊、眼根啊、鼻根啊、眼耳鼻舌身意刀，甚至小美出吧，就是修生根圆通，脱落以后，你安住在真空，那所有身体上的病根你就没关系，里边的业报啊、痕迹通通清理掉，这个时候你清理自己清理就没问题，嗯，你持咒啊，哎，你观想都行，法无定法，现在力量不够。是我现在经常把这个事情忘掉，也没有记忆。忘掉个屏蔽掉个没有痕迹是两码事啊，还有不受它影响也是两码事，是吗？就有时候会有点难受，难受的时候会又想起来，嗯，瞬间也会就回到那种世俗的那种去担心，瞬间会，但是马上也会不担心。但你不，你的担心不是说你怕死啊、怕生死这些，我觉得你只是不了解自己的情况。对，有时候我们处在一个盲区里面，我们不知道这是什么，然后才焦虑。那我们聊聊分明对切就不怕，有时候怕只是不了解，恐惧死亡也罢，什么我们不知道死亡是什么，不知道死了干什么，就是看不见摸不到，我们就怕，嗯，不清楚。一旦都了了分明的话，该还的就还，该还也不怕，不要还这种舍命的报嘛。你生命都没了，你怎么去？你怎么修行啊？是吧？嗯。那我们生生世世那些报多的是，那你还不清的。你就算这一生，我说从一生下发愿还报，你到死要还不完，你活一百年也还不完，不能那样子还。嗯。那恩恩怨怨没完的。就是我们行善啊，或者做的就是要心情调整啊，都是要善报先熟嘛，叫逆缘不熟嘛，先要善报熟，善缘先熟，这样我们走得很顺利。恶报再说，一点东西啊，或者就不太讲究这个官房的位置。如果你们是修正需要闭关的话，那对官房是有要求的，就不能随便找个地方闭。嗯，就是闭效果也没那么好，就是他需要选择一些有山有水的地方啊，地气好一点啊，哎，然后呢，你短期就比如闭十天、闭七天啊、14天啊、21天啊，这样就是要不说话啊，哎，修行啊，就这样子，还要有人给你送饭护持啊，这些就要求就不严格。嗯，师傅，如果是因为体质比较硬汉。会招感，招惹那些不同一次空间生命的。如果体质改善之后，是不是就应该是身体越好，阳气越足，越会容易有东西。嗯，还有女性容易，女性就是心态波动，就是这种微细的波动，就是女性嘛，男性就好一点，女性多，附体啊，但对修行人是另当别论。嗯，有时候是你修到一定程度该经历的东西，嗯，就过熬饶不过，就是怎么救也帮这个，嗯，有些大事化小，只能小事不断的往下往小化，有时候就过不去，就反正就哎呀，就是没办法，要过这个坎，嗯，反正就是吃药也是助缘嘛，各个医生就看呗，谁能帮上谁帮。他这个有时候是说看缘分，就让他这样认为，就说他在宵夜就行。他一定要个定论的话，一定要个结论。